家好，我是大呼。我今天呢要来跟大家分享的是我怎么从一个妹妹头，然后我变成一个稍微比较空气感的刘海的方法。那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，就继续看下去哦。好的，那这就是我妹妹头的样子。那我要用的东西有这种夹子，这种夹子现在是很流行，而且我觉得网络上卖的其实也很便宜，一个大概都不用10块，但是我觉得运费真的是太贵了。所以呢，大家如果有想要买这种夹子，可以上虾皮找找看。你们也可以等到运费，就是可以免运的时候再买啦。然后像是这种夹子也可以，然后还有这种小黑夹也可以，但是都要2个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呢，就把我的刘海，你觉得很多的地方，像这样从中间开始分，好，像是这样子。往上抓，再往旁边，像这样，打开你的夹子，好，夹住它。那其实你夹住的时候啊，你们要注意看一下你们后面这边，它如果你没有夹好的话，它会像这样子的蓬起来，所以你们要小心一点。好。再来另外一边也一样，把你觉得太多的头发，给它这样子抓起来，往旁边，打开夹子，把这边的头发顺好，给它夹起来。好的。这样子就是一个稍微比较空的刘海啦。其实这样子不算是空气刘海，只是因为我的刘海真的是没有办法留到那么长，然后再去剪一个新的刘海，所以这个就是我第一个方法。那我接下来要用第二个方法。第二个方法呢，就是要准备这种橡皮筋。那我不建议大家用这种比较这种比较宽的橡皮筋，因为我觉得它绑起来的话会岔开。那我今天就用粉红色的橡皮筋，好，把你刚刚抓起来的头发像这样子，还有这边像这样。然后，因为我们是要绑旁边嘛，我们要往绑旁边，因为如果绑后面的话，它会整个蓬起来，所以没有办法绑后面。往旁边绑，那你要绑的时候呢，可以再抓这边一点点的头发，跟着它一起绑，这样子，像是这样。然后梳好它，把它梳好。好的。然后开始卷它，要卷得很紧哦，因为如果你卷得不紧的话，你绑起来的话，它会松掉，松掉就没有办法，就是还要再重绑，我觉得很麻烦。卷。然后卷到，你们看我的刘海在这边，所以我大概会卷到它的上面一点点。拿出你的橡皮筋，绑它。好的。
这样子，然后你们看它绑完会变这样，可以再绕它，绕，放在这边，拿出你的小黑夹，夹在橡皮筋的下面，像是这样子。然后把小黑夹夹在它的下面，像是这样子。我觉得这样子也是一个还蛮可爱的造型。看，好，那我今天的影片呢就到这里了，大家拜拜。